刹车片异响愁坏了多少人？新车刹车片异响，一般你要考虑这个车从出厂到你手里经过了几个月，一般都是刹车片表皮老化，狠踩刹车基本都能解决。开车往前踩刹车不响，然后往后倒来它就响，一般都是刹车片长期往前行驶的多，往后面少，这个一般就是不管它就行。然后呢，就是刹车片磨损，刹车片如果磨得太薄以后呢，然后导致这个报警，铁片报警如果要响的话，那就滋滋一直响，这个的话只能更换。再然后呢，就是这个刹车片跟刹车盘这个接触面，如果这个面里进了沙土的话，也可能会有影响。一般洗车基本都能搞定。最后呢，就考虑刹车盘了。刹车盘如果磨损这个台特别大的话，你看它已经进去了很深一块，这个面还有这个面，如果跟它接触面搭不上的话，这两个边面的话就可能会有异响。一般都是有响声，一踩刹车就没有了。这个的话就是盘的问题。关于这个刹车异响，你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评论区。